有些话你选择不对他说，你生命中脆弱，我才感同身受。我永远都愿意当个听众，安慰你的痛，保留着你从始至终。就算你的爱属于他了，就算你的手他还牵着，就算你累了，我会在这一人流浪，人就三人游，悄悄的，远远的，或许舍不得，默默的，静静的，或许很值得，我还在某处守候着，说不定这也是一种幸福的资格。至少我们中还有人能快乐，这样就已足够了。至少我们中还有人能快乐。这样就已足够了。